有人。你打我才啷个？你别笑。什么时候看见我打你？我在睡觉，老子打你。不是你打是哪个打的？你看见我打你了，看他在睡觉。谢脑壳的你。嗨，我又来了。怎么样？我说了没有打你？我哪打你了？哪打你啊？你再打你试试。睡觉都没打你。再见我的眼泪，再见我的队友。哎呀，完了！谢脑壳的。我没怎么样？我没打你。说我讲不到你，来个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